哦，你看哦，它的菜叶真的很大片呢，真的很完整的泡菜。我们来等一下来吃吃看，到底这样子跟一般的泡菜有什么不一样？虽然是韩式味道，也有辣，可是它其实还蛮清爽的。今天的最后面呢，有大家期待的抽奖时间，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并且要开启 CC 字幕哦。啧啧开箱，今天呢是振奋人心的一集，我们要来吃东西，太开心了！我们最喜欢录的就是吃东西的单元。今天呢，我们要来开箱的东西还蛮特别的哦，它是道地的韩国泡菜，就是由韩国人自己研发的韩国泡菜，在台湾让大家可以品味到道地的韩国味道。它是由 YouTuber 孙荣他所推出，因为他本来就是一直有在做一些料理，可是他一直想要推出自己的料理的品牌跟产品，到现在他终于推出第一款，就是这个他自己的开心食堂的泡菜，现在卖得非常好，已经有好几千人都预购，而且超过400多万的成绩，非常厉害。他有就是特别强调这一款泡菜是跟一般泡菜的做法不一样，我们等一下再来好好跟大家介绍。今天就是要来试吃，今年是110年，对不对？哎，那它有效日期很短呢，所以假如你有室友或是亲朋好友住在一起，可以一起分，我觉得会比较适合，因为它是应该是蛮新鲜的泡菜，而且它保存期间是未开封一个月，开封后要尽早食用完，所以很适合做什么，你知道吗？泡菜锅、泡菜炒饭，就是需要用到大量泡菜的东西，像炒饭这种东西，我跟你说，你就是乱加东西进去乱炒就对了，所以你就加一堆泡菜，或者你的汤不知道煮什么，你就丢一堆泡菜进去。这一款它的重量是500公克，100%正宗韩式泡菜，它其实主打两大特色。第一个就是说，像我们台湾在做韩式泡菜啊，比较常会去加一些糖啊、醋啊的东西去腌制它，但是它呢，它是使用比较天然的食材，让它去自然发酵而成，所以它的那个酸味会跟我们一般吃到的泡菜会有点不一样，而且听说它也是自己尝试了很多遍，就是慢慢去调整到他自己觉得很 OK 的那种韩国人喜欢的味道。所以你就会看到它的成分里面就有写到像白萝卜啊、苹果啊这一些比较天然食材的部分。第二个是它的那个里面的菜叶，因为我们知道泡菜是大白菜做成的嘛，但它里面的那个菜叶比较不会去剪切，就是不会去把它撕成一片一片的，它会是保留比较完整的菜叶，让你吃起来的时候会比较脆，所以跟我们平常习惯吃到的泡菜大概会有这些不一样的地方，这些就是吃了才知道，我们现在就是只是先讲一下，重点在于吃。那我们现在就赶快来打开它。像我们现在现场其实有4个人，我们就可以吃得很开心。整个开门，把它夹出来吃吧。哦，你看哦，它的菜叶真的很大片呢。你看，真的很完整的泡菜。我们来等一下来吃吃看，到底这样子跟一般的泡菜有什么不一样？真的也比较少看到，就是泡菜都是这么完整的一片一片叶。我先吃一块小的好了。我听到那个菜泡泡的，你能听到很脆的声音。会，都会辣哦。如果你是真的怕吃辣，可是你怕吃辣的人本来就不应该吃韩式泡菜啊。所以怕吃辣的人，这一集你不要看好不好？虽然是韩式味道，也有辣，可是它其实还蛮清爽的。可能因为它用食材比较天然，对不对？它没有加糖，没有加那些醋的东西。它的发酵方式跟别人不太一样，所以可能比较不会有那种那么厚重，可是它却又是有辣味，这件事情是很奇妙的一件事情。它也可以很下饭，也可以很配东西，可是就会比一般的泡菜来的清爽。你知道这个清爽的感觉是什么吗？就是一般的韩式泡菜，你会认为它一定是要配东西，对不对？一定要配饭或什么。可是这个泡菜让我觉得说，好像单吃也 OK， 你这样子单吃好几片也不会觉得很腻，就是这种清爽的感觉，还蛮奇妙的。不过他有提到一件事情是说，因为它这个东西啊，你越放它会因为发酵的关系，它可能它的酸味会越来越重，所以我们现在是刚出来的时候它是非常清爽的味道，可能没有那么酸，它就是比较辣这样子，可能它之后越来越酸，酸味越出来之后，你要再把它拿去做火锅或者是炒饭就会更适合。所以其实你这一个买回去啊，你比如说你接下来一个月在吃的时候，你可以
隔几天吃，隔几天吃，可能它味道又会再不太一样。这件事情也还蛮有趣的。哦，你看一下，它居然可以这样子用筷子把它撕开耶，而且你会听到它那个脆脆的声音。哇哇，它是可以被很干脆的撕开的。然后他说他们有一个吃法，就是把它卷起来，对，因为你这样就可以吃到从梗到叶整个部分，像这样子，好多汁哦！你要不要考虑再吃水果？好，我再撕一条给大家看。对啊，然后那吃水果，它好多汁哦，好像辣梨子还是什么东西的。哎，你看，真的。它很容易就被这样子，很干脆的断开来，大家可以尝试看看，真的是你没有吃过的泡菜的那种感觉，好像蛋饼哦，泡菜蛋饼，那叫什么河粉煎，泡菜河粉煎。我觉得好像可以一直吃下去的感觉，就是我在吃菜，我在吃蔬菜，摄取蔬菜。对啊，大家吃都很大声。那我吃。可见他的菜呢，应该也是选的蛮不错的。不会很死咸。对对对，所以他就是不会死咸，所以你可以一直单吃这样子，一口接着一口，不会很快就腻了。会辣，但是很清爽。对啊对啊对啊，会辣可是很清。我觉得好像。我猜如果放比较久，对，应该会更酸更辣。发酵会不会让你觉得嘴巴很臭？哎，对耶，好像吃完就是有一种好像还是蛮清新的感觉。我们都觉得说，假如是韩式泡菜，在我们想象中应该是更重口味，然后更负担重。可是其实它这样做出来，反而是从来没有吃过一种清爽的感觉。而且很多韩式料理店，你觉得很咸到你一定要配东西才好吃，看你一直吃就知道好吃了。对。不错不错不错，大家买回家吃吃看，先买一罐之类的。如果你会担心，比如说你怕不敢吃辣，或者是你怕吃不习惯，先买一罐回家吃吃看，假如好吃的话，你再继续买。所以原来这个孙荣先生，他本来是五星级饭店的主厨中菜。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这个开心食堂的这个泡菜，听说泡菜现在是不是要证明啊？叫新奇嘛，对不对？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这个新奇，你可以到影片底下的连结里面去参考看看。那最后呢，就是我们抽奖时间，今天很棒哦，就是我们会抽出一位幸运的观众，然后一次得到两罐哎，只要你完成以下两个步骤：第一是订阅我们的频道，第二是在我们的影片底下留言 #泽泽开箱，那你就有机会可以一次得到两罐这个开心食堂孙荣所研发制造的韩式泡菜，所以大家赶快踊跃的来留言。那你留言的时候呢，就可以跟我们分享，假如你得到这个泡菜的话，你会怎么来处理它呢？你到底是要单吃、生吃、配饭吃、配什么吃，还是要约别人一起来吃？跟大家分享一下，也许你有新奇的泡菜使用的做法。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开到这边，下次再见，拜拜。